雨人原本打算在男友生日这天把自己怀孕的消息当作惊喜送给他，可还没来得及说出口，就意外得知男友竟早已和别人领证结婚。阿燕和别人结婚了。当她失魂落魄地跑出去时，更是从男友兄弟口中得知，自己只是男友报复姐姐的工具。燕哥就是把她当作玩具，他不知道哪来的自信，还真以为燕哥会娶她。这2年，燕哥拍了不少片子，到时候一起看。燕哥这把确实干得漂亮，这才是报复蔷薇的最好手段。雨孩心碎欲绝，她这才想起男友每次亲热都要打开一盏星空灯。起初她还以为这是男友想要制造浪漫气息，如今才知道男友竟偷拍下了他们每次的视频。经过女孩闺蜜的一番调查得知，5年前一场机车比赛，男友对自己姐姐一见钟情。听到这，女孩瞬间傻了，因为5年前的比赛是自己代替姐姐偷偷参加的，可当时的男友没有看清脸，凭借机车的型号误以为是自己姐姐，于是便对姐姐展开了2年的追求。可姐姐始终都对他十分冷淡。你别做梦，我就算看上一条狗，也不会看上你。于是男友为了报复姐姐，找到了女孩，想要通过征服女孩来报复女孩姐姐。可男友不知道的是，当年替姐姐参赛的其实就是女孩本人。经过男友的一番追求，2人也开启了长达4年的地下恋情。女孩甚至怀上了男友的孩子，但如今得知真相的她，只觉得男友十分恶心，不想与他接触。女孩突然想起自己的孕检报告还被他当成男友的生日礼物放在家里，于是故意谎称自己生理期要提前回家，实则是回去销毁那份惊喜。女孩也不想肚子中的孩子成为男友报复的工具，她要拿掉这个不被期待的孩子，毁掉所有视频。我不会让你回来瞧见，毁了我。就在女孩要撕毁孕检报告时，男友也紧跟着她回来了。慌乱之下，女孩只能把孕检报告踢到沙发底下，而男友看着女孩哭泣过的脸庞，又扮起了深情角色表示关心。可当听到女孩说怕家人不同意2人婚前同居，要搬回家住，男友顿时急眼了，甚至主动提出要让女孩先怀上孩子，这样他的家人就没办法阻止2人在一起的想法。本以为女孩会跟以前一样任由自己手拿把掐，却不想女孩直接问道：你想我未婚先孕吗？男友意识到女孩不对劲，连忙打起圆场，却不想这反而更加坚定了女孩的想法。明天就把孩子留掉。于是第2天，女孩便来到医院。可当她准备确定手术时间的时候，竟接到姐姐回国让她接机的电话。女孩本想应付完姐姐就回去手术，却不想竟看到男友竟挽着别的女人出现在机场。女孩一眼就认出来，那个女人正是结婚证上的女人。而姐姐看见男友，便连忙拉着女孩离开。等午饭时，女孩故意试探姐姐认不认识男友，却没想到反被姐姐警告，以后找男朋友一定不能找像他这样的渣男。他叫霍彦深，一个跟种公一样的狗男人，他不配出现在你的世界，以后碰到也要绕着挡，知道吗？女孩这才意识到，刚才在男友身边的女人跟自己一样都是姐姐的替身，而自己还是男友报复姐姐的工具。然而话还没说完，男友的电话就打了过来。女孩慌忙挂断，找个借口要去洗手间，却没想到男友竟早就等在这里，还一把抱住女孩不肯松手。你放开我！你不是已经有其他女人了吗？你还来找我干什么？男友声称在机场看到的只是自己的妹妹。我跟你在一起2年，怎么不知道你有妹妹？跟妹妹还能领结婚证呢？西西，就在这时，姐姐循声找了过来，男友趁机跟女孩亲密。为了不让姐姐发现2人的关系，女孩只好答应男友第2天去她家。那把孕检单拿回来，还有那些视频都要毁掉，绝不能让霍彦深阴谋得逞。为了稳住男友，女孩上演了一出求婚戏码，假意用戒指套牢男友。你愿意娶我吗？当然愿意了。阿燕，当我们戴上这个戒指，就不能辜负彼此了，否则就要脏心烂肺。就在这时，男友手一抖，戒指掉在了地上，刚好滚到了沙发下面的孕检单旁。我姐，